按大汉行律，砍去戚姬的双手双足，剜去双眼，让他变成人质。谁能想到中国史上最残忍的刑罚竟然是吕雉发明的？刘邦刚刚驾崩他最疼爱的戚夫人就被剃光头发、割掉舌头拖进大殿。那个曾经能歌善舞、千娇百媚的宠妃，才几天功夫就被折腾得不成人样。望着眼前这个面目全非的戚夫人，大臣们都敢怒不敢言。吕雉一条条细数着戚姬莫须有的罪状。戚夫人艰难地抬眼望去，只见吕雉以胜利者的姿态高高端坐在龙椅之上。她用尽最后力气抬手指向吕雉，嘴里发出一阵撕心裂肺的嘲笑声。眼见情敌到这种地步还不可低头，吕雉彻底被惹恼，当即下令砍去她的四肢，剜去她的双眼，将其变成人质。就在此时，中大夫陆贾挺身而出为戚夫人求情。陆贾诚惶诚恐地表示，即便戚夫人有罪，也应该交由廷尉处置，而非动用私刑。在陆贾的带动下，大臣们也纷纷鼓起勇气恳请吕雉从轻发落。可吕雉一听这话，觉得特别可笑，反问：这大汉刑律到底是谁定的？是皇帝管廷尉府啊，还是廷尉府管皇帝呀？吕后的气势吓得整个朝堂鸦雀无声，无人敢回应。今日陛下犯病不能临朝，由哀家代办此案，符合朝律吗？啊？行。随着吕雉一声令下，戚夫人便被拖出了大殿。事实上，戚姬的罪名是吕雉一手布下的局。为了将戚姬母子一并铲除，吕雉打着给先皇吊丧的借口，将刘如意从封地召入宫中。这个单纯的少年一心只想着能见母亲一面，却不知自己已经掉进吕雉挖的陷阱。皇帝刘盈为了防止母亲暗害三弟，率先出宫迎接，并让他乘坐自己的轿辇入宫。刘如意入宫的第一件事就是拜见吕雉，但是吕雉还没跟他说几句话，刘如意就被皇帝刘盈叫去喝酒，将刘如意安顿在自己寝殿里，日夜不离的守护着，就连睡觉也要同榻而眠，将他护在里面。但吕雉又岂会轻易放过这个威胁儿子皇权的孩子？他专门找来刘如意以前的贴身宫女殷梅，拿她全家老小的命做要挟，逼她去把刘如意毒死。殷梅为了保住一家性命，只好含泪答应下来。次日清晨，趁着刘盈出去玩鸟的间隙，殷梅端着一壶茶水从侧门悄悄进入未央宫，将刘如意叫醒。刘如意见到这个把自己从小带大的姐姐，满心欢喜，毫无防备地将她递来的水一饮而尽。等到刘盈意识到不妙，慌忙跑回寝宫时，竟发现年仅11岁的弟弟已经死在床边。刘盈撕心裂肺的无力哭喊着，为没能保护弟弟懊悔万分。殷梅很快被拖了上来，并干脆地承认了下毒之事。可就在侍卫准备将他拖下去斩首时，始作俑者吕雉却及时出现了。殷梅本以为太后是来救自己的，不曾想吕雉却是为了借刀杀人。殷梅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听信戚姬之言，在水里下毒，想要害死陛下。只可惜他机关算尽，最终害了自己的儿子。不是戚夫人，大胆的婢女，死到临头了还想狡辩，快住掌了！刘盈当然知道这是母亲一手策划的，可他除了责怪自己没能护住弟弟之外，什么都做不了。吕雉看着自己这没出息的儿子，翻了个白眼，转身离开。次日早朝，便以戚姬指使贴身宫女暗害皇帝为由，将其处以人质之刑。事后，刘盈为了确认戚夫人是否已死，特意前往永巷看望戚夫人。陛下怎么会来到这个地方？陛下来看戚姬，戚娘娘就是那个人质啊！人质？何为人质？这就是人质啊！刘盈顺着牢头手指的方向望去，一个像蚕蛹一样的东西在不断的蠕动。那是谁啊？她就是陛下要见的戚夫人。刘盈被如此恐怖的一幕吓得大声尖叫，晕倒过去。接二连三的打击把刘盈彻底击垮，一病不起。他想不明白，从前那个温柔体贴的母亲怎么变成这副狠辣心肠。心灰意冷之下，他决定以不再上朝来抗议，把处理朝政的事一股脑全丢给了吕雉。岂料吕雉又提出了一个不可理喻的条件：你不理朝政，母后可以理，但你必须把婚结了，必须立张嫣为皇后。姐姐变成丈母娘，姥姥变成婆婆，绝，真绝呀！